虽说国内汽车自主品牌起步较晚，但近些年来自主品牌还是有不少亮点表现的，并且自主品牌也在逐步的与高端市场接轨。尽管长城 WEY 仍是一个新兴国产豪华品牌，但 VV 七上市后的良好市场表现，无疑让我国自主品牌的高端化发展之路有了一个良好开端。尽管 VV 七自上市以来便陷入了油耗门事件，对此，这种怠速状态下不将油耗考虑在内的情况，不少合资品牌也存在此类情况，但基本上无人提及此事。而自主品牌也出现过此类情况，却被炒得沸沸扬扬的，不得不说是大众对自主品牌的偏见了。外观方面，采用轿跑式设计的 VV 七有着强烈的运动气息，并且车身尺寸方面 ，VV 七车长在 4.7 米以上，车宽为 1.9 米，使之看上去有着保时捷卡宴般的气场，并且就连排气管也采用了四出式设计，让人在视觉感官上会将之视为一款高性能车。总之，作为 WEY 的首款高端产品，不论在设计还是在做工上，都是让人满意的。再来看看内饰方面 ，VV 七内饰用料极其考究，中控布局采用了简洁的设计风格，却很显档次，整体耐看又好用，质感与其价位完全相称。最后，我们再来看看动力表现如何。VV 七采用和自行研发的 2.0T 发动机，峰值马力以及扭矩分别为234马力、360牛米，并搭载有七速双离合变速箱。在数据方面，相较于大部分豪华品牌而言，都是有过之而无不及的。不过，鉴于车身较重，因此该发动机的加速性能表现也会受到一定影响，并且实际油耗也较高。但这些小瑕疵丝毫不影响它的光芒，并且大价位上，相较于相同价位的途观 CR-V 而言，更是物有所值。WEY VV7 推出原本就意义不凡，它承载着长城打造豪车品牌的梦想。如今就这款车型的外观、内饰以及动力数据而言 ，VV7 都有着亮眼的表现，甚至超出了部分合资品牌车型。不管怎么说，还是很为自主品牌争光长脸的。我们也希望自主品牌能够再接再厉，不断推出更加富有竞争力的优质产品。